今天啊，我们把乌宁坤这本书的最后结尾一气儿讲完。他呢，主要是最后这一段啊，是把他生活中遇到的每一个人稍微有个交代，是死了是活了呀，最后境遇是如何啊？在乌宁坤从游子还乡到右派改正这30年间，坎坷路上他遇到了很多人，有死的，有活的，但是呢，都一直活在他的心中，在学院里啊，那个于副校长当年主持过鸣放和反右的，已经在他们归来几个月前患心脏病就已经不治去世了。听同事们说啊，他在文革期间是身心备受煎熬，思想感情也有了很大的变化。妻子李一凯跟吴宁坤特地去看过他的遗孀，表达了自己衷心的慰唁。他们说啊，感谢20年前因为接受了李一凯的请求，把吴宁坤从那个劳改农场给保外就医出来了，要不然啊，多半就死在那个里了。毛校长啊，那个就是让人望而生畏的那个女将，也已经离休了。住在市内一个高干招待所里边颐养天年了，听说啊还在人大法制委员会里边任个职什么的，弄得吴宁坤觉得挺滑稽的。因为回来以后啊，听当年的教师党支部书记老刘就说过，他给吴宁坤那么严厉的处分啊，即使是按当时的政策规定，也是违法。再有一个就是曹教授。曹教授现在已经是英语系唯一的一个正教授兼主任，那是有资格的，估计死的死，那个被弄得没有了啊，再一个可能也就退休了。他呢是学院党委委员会的委员，见到了吴宁坤以后啊，还跟那个以前一样，特别轻松愉快。哎呦，老吴啊，好久没见啦！哎呦，那表情啊，那神态，就跟以前什么事儿没发生过似的，就跟半个小时前俩人还刚一块儿喝茶似的。这曹教授就是那个整他，俩人以前老一块儿喝茶呀，还发个小牢骚什么的。哎，后来不就是那个落井下石吗？那个震耳欲聋的那个笑声啊，听着比往年还洪亮，大概是因为春风得意吧，自命不凡啊。再加上可能也是因为腰围倍增，这个肺活量又大了。反正啊，你能证明这多年来他是养尊处优的，而且从没有什么困扰，这良心也没有什么觉得愧疚的。英语语音的那个讲师包青是逃脱了被打成右派的命运，可是呢，因为是爱人啊，已经把所有的罪责全揽在一个人身上了。大概那时候还有点，学校里边有点良心，就觉得你们家一家不能全打了吧，留一个。反右几年以后啊，他爱人道生已经解除劳教回家了，但是作为右派的家属，那承受的压力也是非常非常大的。最终啊，还是迫使着包青提出了离婚。文革期间呢，又她丈夫又道生又被下放了，结果在江西劳动的时候，实在是忍受不住欺辱，自杀身亡了。李一凯和吴宁坤呢，真的是想到这里都没法用语言来表达自己的哀悼。其实很多人啊，可能还能坚持，如果你的亲人还在身边。你看吴宁坤呢，真的他的妻子太好了，而且很多次的他们家的转折啊，真是因为他的妻子的坚韧，不停的就是坚持要求和坚持恳求，他们的命运才有了好转。否则，真的吴宁坤就死了，不自杀也得死。这个当时吴宁坤被关进半步桥劳教所以后啊，曾经跟道生啊有过相对无言的一面之缘。
没想到啊，那就是他们的最后一面。其实他俩呀，都不敢正眼看那个妻子包青。回想起啊，他们短暂的在北京吃春的那些日子啊，两家人都带着各自投生的小宝宝，在一起消磨过那么多的快乐时光。那个时候，从来没有为未来操过心。宝清后来呢，是跟学校的一个教日语的同事结了婚了。这是一个日本的留学生，受过武士道的精神的熏陶吧，大概是。当然还有党员的这个本色原因吧。反正人家有红色保护伞，理所当然的就自封是自己妻子的政治思想管理员。才貌双全的妻子啊，一旦不服管教，这老党员就开始发挥武士道的精神，拳脚相加。所以，婚姻破裂也只是时间问题了。妻子李怡凯就经常感慨啊，说这托尔斯泰说得好啊，幸福的家庭都是相同的，不幸的家庭各有各的不幸。可是啊，你说在同一个国家里边，政治其实是干扰了每一个家庭的生活的，所以好多人说，我周围有一些啊，就是属于岁月静好的那种，天天抖音的那种，他就说我不关心政治，我说你不关心政治就会关心你。那天说股市跌的30万剩3万了，我说你不是不关心政治吗？我说我早就撤出来了，为什么呀？就因为我关心，我知道不对头了。那你稍微有点觉得不对头的时候，你要么迎风而上，去跟他斗，要不然你就躲开这个锋芒，躲开这个浪头，免得把你给裹进去。反正怎么着你也不能当炮灰吧？唉，说起来啊，这也是我一直叨叨叨没完没了想讲这些事情的一个初衷。不知道这个初衷还能坚持多久哈？在吴宁坤看来啊，许多不幸的家庭都是这个国家政治干扰的受害者。宝生、宝清和道生这一家人有2个聪明可爱的孩子，本来是个非常幸福的家庭，现在却落得个家破人亡，真的太悲惨了。可是谁能怪得着受害者呢？凭什么他们要应该被指责？那应该该指责的是谁呢？再说了，幸福的家庭也各有各的幸福，有些家庭确实在这个政治运动中满载而归，还升官发财了；有些家庭是每次政治风暴都要首当其冲，受到千锤百炼。吴宁坤他们就是久经磨难，当然了，他幸存的存活了下来。其实他是应该感到幸福呢，还是幸福？1966年的盛夏啊，这个他们那个燕园内啊，其实是红色恐怖肆虐的，一夕之间呀，新北大多少个教授就成了横扫对象啊。当年啊，燕京大学那个英语教授中，多年来兢兢业业的追求进步，不堪凌辱。那第一个他就悲愤自尽了。时隔不久，他爱人那个大右派曾昭伦教授也告别了他曾经热爱的党。吴宁坤的同龄人啊，学贯中西的那个吴兴华，在烈日下去劳改，口干舌燥的向监工学生讨口水喝，结果呢，给他拿来的就是一碗旁边不知道哪个水坑啊，叫未名湖的，因为没名儿嘛，所以都起的这个名儿，就直接弄碗从那湖里边舀了一碗脏水给他喝。就是这个湖啊，当年吴宁坤跟着他俩人在月夜下一块散步，听着吴兴华背诵中国的古诗啊，还有英国的诗文。就听跟听天籁一样，脏水一下肚，还得继续劳改啊！结果数小时后就倒闭了。
而那个红红彤彤的那个头目一口咬定这是畏罪自杀，死有余辜。后来呀，不得不剖腹验尸，结果证明呢是死于急性的病毒性痢疾。结果啊，算是幸免于被追认现行反革命，因为你自杀就算是你是与革命为敌了。死的时候啊，才45岁。比他一直同病相怜的那个杜甫逝世还小13岁了，吴兴华的那个已经被解剖的那个尸体就匆匆的被火化了，他的遗孀和2个小女儿也被扫地出门了，只能在海淀的那个镇上给弄了一间民房，算是可以栖身。年近97旬的那个胡稼台那个教授，经不起劳改的折磨，也离开人世了。而那个赵什么来着？我们叫他 Lucy 哈，赵露西，就是把吴宁坤从美国鼓捣过来的那个，那个什么来着？陈梦家的老婆，哎，那个把他弄过来的，应该说算活下来了。当然，自己的爱人因为不堪凌辱嘛。第一次畏罪自杀未遂，完了以后第二次死了，而死的时候正好是赵露西精神分裂发作的时候，住院了，没住院哈，哎，我记得是，是在朋友家呀，还是在医院？反正是当时陈梦家一个人在，完了，一帮他的学生啊看着他。死的时候，你想想，他研究青铜器啊，那大有名了。凡是什么甲骨文青铜器的啊，谁都得拿出一本。虽然说不出全世界啊，虽然那些专家可能记不住这个人的名字，但是他的那个著作都快被翻烂了。死的时候还不到60岁，在燕京的青年教师中啊，杨耀民是当年主动放弃基督教加入共产党的。在文学研究所里呢，得到了重用。文革一来呢，他又成了文艺黑线的替罪羊。他瘸巴巴的呀，他是那个小儿麻痹嘛，你知道吗？等于半瘫痪。那你想进哪儿禁得住这个残酷无情的蒙古武斗啊？所以呢，也只能一死了之了。当年啊，吴宁坤的助教那个黄继忠，在清河农场劳改了多年后呢，是被遣送回到了江西的原籍，跟他的老母亲去相依为命去了。而右派改正了以后呢，他回到北大是任的英语的副教授。有一天啊，他特地从北大来电话，说心里边啊有一桩往事，非得要一吐为快不行。当时吴宁坤还觉得挺莫名其妙的。结果啊，这家伙骑着自行车就奔着吴宁坤家来了。这书一吐一快啊，让吴宁坤大吃一惊。原来啊，当年他给吴宁坤当助教的时候啊，上级曾给过一个他的任务，就是要汇报吴宁坤的所有的可疑言行，这是政治任务。结果因为没完成这使命啊，几个月后他就被解除了这个助教的这个兼职，等于呀，这是一个非常人性啊、有光辉的一个人，没有那什么，但是呢，那肯定就自己就受牵连了嘛。在燕京的领导人中啊，那个陆志伟校长是在科学院文字改革小组里边去韬光养晦去了，仍然是当然的横扫的对象。后来在70高龄的时候，给发配到河南一所武器干校去了，一直孑然一身，精神呢、啊、也开始后来是逐渐的失常了。一代宗师啊，就在那个乡野里流浪，俨然是李尔王的在世，身心交瘁以后，赫然长逝。哲学系那个主任张东逊那个教授死在了狱中，罪名呢是为美帝提供了政治情报。
马克思主义那个史学权威那个柬埔寨，多年来啊，那飞黄腾达，官至到了北大的副校长。文革一开始呢，一开始是被当作当代最伟大的马克思主义亲自点名给批判了，所以呢，他也没想到，觉得哎呦备受凌辱，终于也是不堪呐，这个什么叫逼供信之煎熬吧，反正是跟妻子一块儿双双服毒自尽了，算是自绝于人民，自绝于党。赵露思的父亲啊，宗教那个学院院长那个赵子晨，没想到真的善终了，是在79年，90高龄在北京的自己家去世的。在北京的市内啊，有一天呢，乌宁坤就摸到了小羊尾巴胡同5号，去探望了那个他最崇拜的沈从文老师。沈从文这时候住的是一个破败的一个四合院里边的一间朝西的小屋，就只能西晒啊，一般人都要不然朝东或者朝南嘛，那样更暖和些。他是西晒的，除了放一张小床以外啊，那一点余地都没了。这床上靠墙啊，有一面就堆满了书。听说呢，是师母啊，不得不到别处去，就是投宿去，就晚上只能上别处去住去，要不然的话啊，就是天黑之前得走了，找别的地儿去住去。哎呦，你想啊，其实50年代的时候啊，他住的那个东堂子胡同那个屋子啊，就已经算陋室了，现在更是每下愈况。吴宁坤看到2老啊，这么的那种感觉，那容颜啊，也身心交瘁的，真的都不知道话从何处起了。真的是啊，一箪食，一瓢饮，居陋巷，回也不改其乐。沈从文呐，那声音还是显得那么年轻，特别像一派清波。就仿佛生平啊，在各个地方你都能见到的那种河流，又似乎呢是从心上啊，这河流唰一下给你刷流过去一样，而这河面呢还停留了一个灰色的小船，漂泊着一些翠绿的菜叶的那种感觉。沈从文啊。聊天当中一句都不提到个人的苦难，也没有那种怨天尤人，还是那一脸的佛陀式的笑容，好像啊，在他对苦难安之若泰，他对生活的信念啊，也感觉四季常青似的。但是啊，一旦谈到两个人，比如说他们的好友啊，互相都认识的，不幸去世。哎呀，那种生活的信念，四季常青啊，好像就阴雨连绵了，立刻潸然泪下。1973年啊，吴宁坤的大学的同学萧山，他呢是在上海啊，经受过多年劳改煎熬之后呢，死于的肝癌。当时他爱人巴金呢，还关在牛棚里没放出来呢。另一位呢是杰出的诗人查亮征，他是在南开大学惨遭迫害20余年以后啊，四人帮刚刚覆灭，结果呢还没来得及得到什么历史反革命这个罪名还没给他平反呢，就心肌梗塞去世了。冲破了长达那么多年的重重阻力后啊，平反啊，遗著啊，才最后落实给他出版啊什么的，折腾了好几年，大概是因为觉得你人都死了，管不着了，那人家还有家属的呀。再说了，你党犯的错，你不就应该认吗？可是我觉得不。赔偿人家的经济上的，你20多年没发人工资啊，是吧？
沈从文呢是又等了6年才给他分配到一套较好的住房，可是这时候他走路啊已经离不开助步器了。2年后，心脏病突发，就离开了人世。第二天啊，《纽约时报》还发表了一篇特别长的悼念的专文。几天后啊，北京报纸才做了那么一个特别短的一个报道。师母呢是婉言谢绝了官方举行什么遗体告别呀、这种倡议的，只是说呢，由我们出面啊，邀请一些至亲好友参加一下简单的告别就行了。这大概也是吴宁坤来北京以后第一次参加这样的一个仪式，因为一直他觉得啊，官方啊近年来给那些文革受害者补开什么追悼会啊。有那么一点儿鳄鱼眼泪的感觉，鳄鱼眼泪这词儿说得好。这鳄鱼啊，张着嘴，你都不知道它到底是笑呢，还是要咬死你呢？赵露思啊，一直是孑然一身，也住在他父母生前居住的那个四合院的里边那个2间的朝西的小屋。哎，就是跟他那个弟弟，那个弟弟，反正好多人都说，人品差点哈。哎，后来为那四合院还鼓捣的那么多记者为他呐喊，后来好多人都说就是为了台阶儿，因为他们家那个院儿啊，没那么大的文化价值，因为你知道这个，具有在北京啊，你要想达到有。就是博物馆或者说文物的那个级别，太多了。他们家大概就是那个花砖雕，就是墙上那个墙角的花砖雕，可能值点钱，那还不值。你到那个河北，随便一个院里都是这水平的，现在都荒着呢。那砖随便拿，我就拿过来一个，那个瓦，那叫什么来着？就是那个雨搭上的那瓦，就是那个雨槽上的那瓦。哎呀，说到哪儿了？对，他住那小屋里边，这自己的家啊，也就是说跟陈梦家弄的那些什么明代的家具啊、字画啊、钢琴啊，早被这个横扫的命运不知道弄哪儿去了。2间小屋里边有一间啊，放了一张小床、一个小书桌、2、3把椅子，这就是他睡觉、工作、休息、接待国内外来访人的小天地了。外边那一间呢，放着有几个书架，藏书中呢，就是包括他当年在美国收集的那个全套的出版的那个詹姆斯小说，还有艾略特给他签名题赠的那个诗作的那个出版物。赵露思倒是啊，他因为能够扛到现在，或者说能活下来，大概也是因为毕生以读书为乐。可是因为现在啊，他的眼力不行了，所以呢，也不得不节制。尽管如此啊，劫后余生，年近古稀，他毅然地投身翻译惠特曼的巨著《草叶集》。所以夜以继日的，就趴在那小书桌上，用他那一丝不苟的书法，一字一句的重铸着惠特曼的诗篇。《纽约时报》啊，就曾经在头版发表过长篇的报道。应该说，他因为一直弹钢琴嘛，所以也特别热爱音乐。可是现在他唯一的消遣就是坐在小屋里，听着西方古典音乐的录音了，和沈从文一样啊。你要跟他聊天，一句个人的苦难经历不聊，甚至连陈梦家这个痛苦他也一句不提。当然，这个吴宁坤是知道啊，他还在服那个精神分裂症的那个药。有一天啊，他就发现了，就是他的嘴啊，他他他他他他在抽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知道这种药啊，肯定是有副作用的。那手抖，就是为了，就是因为它控制你大脑这个地方嘛。像精神分裂的症状是特别厉害的，就是瞳孔放大，完了手抖啊，什么什么的啊，就是反正特难受。
当时吴宁坤就问他，是不是可以减点量啊？他立刻脸就变了色了，直接就问他，你想让我犯病啊？当时吴宁坤特后悔，觉得自己说话太唐突了，同时啊，也突然意识到这些年来啊，跟他形影相吸的，或者说不受到什么梦魇的煎熬的，可能就是靠这些药啊，是吧？可是你说谁会有勇气、有尊严去承受他的苦难呢？估计谁也承受不住。那有些人呢，像犯这种病的人啊，他比如犯过，完了呢，他会恢复到一个这些精神分裂是不可能够根治的啊，他只能控制住。当然他会主动的，就是他发现自己哟，觉得有点不对头，他主动去加药，或者是呢，他去再找医生看一看，其实挺好，其实可以，但是会让你迟钝，就是记忆力会不太好。结尾这儿啊，我先讲的这是第一部分，我马上再讲第二部分。